没机会了，聚聚聚，给你个打板溜。打板溜，刮他一下子。再刮一下子。刮一下子，下边应该能杀，三级不单杀，请举报主播啊！哇哦，这家伙单杀了啊、哦、单杀了，哼，哎呀，我从不妥协，等他一下好了。这把刀是我的最爱，难呢、啊、真是可怜，就不该追进去，其实我就想 A 他一下子，没 A 出来，扛了一下塔，稍微正常不扛塔其实是死不了。他的骨头将成为我的魔刀石。玩的他挺难受啊。我飞。再追呀、啊！我再飞，我再飞！哎呀，我操！这是要干嘛呀？我再飞！你看你们几个跑过来吧，自己还死，何必呢？马上有六就好杀了永恩了。游走于刀尖之上，蜘蛛跟小丑应该追不上，我们不去了。上路好像还不错。这波应该能升到六，一换一可以接受吧。
毫无意义，怎么毫无意义呢？我塔下换他有什么毫无意义的呢？如果能换，我选择一直换。这波我们可以往下走一下看看啊。不行，这下路去不了，不去了。蜘蛛自己去吧，我这波中路兵太多了，去不了。这波兵要是丢了，我们没拿到东西，那就直接就记，刚才那波单杀就直接白杀。又是一具阴沟里的尸体。我决定上路赶克一波，五级狗头人打六级蛮子，俺们可以杀他一下。呀，这怎么能没死呢？没 A 出来，漂亮蛮子，给我杀！这怎么给我戳死的？哎呀！这波好像玩的有问题，我的 W 闪变成了 W 后闪，下回还是闪现 W。W 跟闪现距离有点远，这两个东西有的时候摁吧摁不出来。能不能帮我赶开一波啊？几波了，你是这么个没位移的玩意儿，赶紧给我杀两回行不行？磨磨唧唧的，在这等着他。他还E了一下，他要不E可能还死不了，他还非得E那一下子。吃我的塔皮。挺烦人呢，你是丑哥。还有意义啊。哎，你为什么不往右边走啊？行吧，我再来两把长剑。游走于刀尖之上，杀口，打他呀！杀了得了，我就用大吧。我要不用大的话，万一死不了，不合适。
当一手德克萨斯木印。回家来个德克萨斯木印，人好猥琐呀，来杀口确实是挺烦人，我说实话他杀口好重，漂亮。我的装备吧其实还行，就是鞋有点不太行，跑得有点慢。盾弓了，盾弓，他有盾弓，看能不能杀啊。他其实可没锁，我基本上有大他都不能可能往上上，咱也不着急杀他，找机会找位置再杀他。哎呦我杀口，杀口，哎呀杀口，中路咱就不去了，回家出装备，我们可能有点无敌了啊。先来个这个，我决定这把来个西地海，来个西地海，咱就不来武术海了。等会儿啊，从后边来。我平 A 打断溜，算了不上了。他万一有大，我摸不着他那一下，我们不合适跟他换了。
小法师，这是个日炎小法师。哎呦，金南丸，确实很难玩，打他了个一个金身，还行吧。日炎金身，属实有点恶心。哎，我的红 buff 呀，对不起，我飞这么多人，咋这么多人呢？哇，厉害呀，蜘蛛太追呀，狗头人，咬死他！蜘蛛是消带，蜘蛛不是消带。蜘蛛要是消带，现在应该杀了28个了。蜘蛛想杀人还是挺好杀的。那蜘蛛一次中路都没来过呀，那蜘蛛啊，那蜘蛛属实是有点不帮我们赶开了。我那一个 W 直接能把盒给打死啊！其实我都没杀几个，你看着没有？我这伤害就这么高，这英雄伤害确实有点恐怖，很恐怖。我交闪，狗头人这个破装备也不好使啊！算了，我们不能翻墙，下边再说吧。他不交闪了吗？我大招先加速啊！他叫啥了？我没办法，不要老挑刺儿了，挑这挑那的，这也能挑一下子。这把刀是我的最爱。这波卡莎不死。跑得慢的坏处来了吧，我刚到人家跑了，跑得太慢了。你是不是就只会玩这两个？只会玩这两个还不行，那你还想玩多少个？从不妥协。
哎呦，下路赶开一波。翻！啊！给我下当了吧？没被下当吗？下当了，其实一开始已经给我下当了，我们一开始是1000的。活不长了。永恩出锁子甲了。哎呦，狗头人！叫鸡呀、啊！又是一具阴沟里的尸体。你摊上事儿了，我告诉你啊，杀扣！这样打不行啊，让他们给捡起来了还行。蛮大哥也没有大呀。中团啊！下去找着 ADC， 今天这 ADC 指定是跑不了，要追咱就死命的往前追啊！只有少，哎呦我杀扣！杀扣怎么回事？你摊上事儿了，杀扣！我告诉你，打大龙，减速了，减速了，减速了！这波感觉可以上啊！先捡他个速，怎么回事？这杀扣啊！啊，因为有核，我说的嘛。猜吧。不管你了啊，我可拆塔了，剩下的你们自己来吧。
我先翻滚，翻滚。鞋可能得换一个了，我们换个水银鞋吧。塞牙了呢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这小法师很幼是吧？啊，来，我看看你有多幼。嗯，我看你能有多幼。W 杀扣，我杀杀扣，好扣。好样的，轮子妈。蜘蛛抢了我一波五杀，有时候感觉这刀锋好笨重啊。追不上人，移动速度太慢了。